毛，7毛到8毛，拼手速。19块9，5000单推上来，破价19块9，到手一套12条，给力不？给力，全家都能吃。整箱来上，一套是12条，姐姐。一套12条，包埋冻干技术，活性98.5，你吃就行了，吃完你就知道你的状态有多好。河北晨光生物生12000亿的活菌怎么保养啊？常温，只要是在28.5度以下都可以，明白吧？28.5度以下都可以，最好的温度是24.5。明白。上了，干吃温水冲服都可以的。是油王吗？对。吃着酸太少了，5000单没了。看这会儿卖了7000单了，太快了，7000单都在抢。你看，我给你看啊，这款益生菌效果真的不错，吃过几盒后明显有改善，吃冰镇西瓜肠胃也可以适应了。感谢大江，好评率100%，没有一个差评，就这么牛，没有一个差评。哎呀，太激动了，性价比很高，孩子喝着反馈还可以。本来拉肚子，吃了4连，配合这个2天就这么拉，太牛了！我没抢到5000单秒没，没了，冲动了啊！来，姐姐们，能不能给弟弟点个关注？可以。回购先期吃了2板，便便有明显改善，原来像盐袋一样，疮经常有，现在便便软多了，正常。回购继续吃，感谢兄弟，全好评。真实反馈，能不能给弟弟加个灯牌，点个关注？可以。再加1万单，再加1万单，点个关注，把灯牌加上，姐姐们，先抢再加灯牌，孩子老人都能吃，孕期哺乳期小糖人，所有人都能吃。19块9上，就是益生菌，如果吃的话就不要3天吃2天不吃，长期吃，因为益生菌是免教育产品，家里老人、孩子、孕妈妈，所有人只要在家里的每天1条就行，坚持吃。如果各方面肠胃各方面弱的，每天2条就行。是的，加单了1号链接，19块9到手12条，单条是1000亿的活菌。我买了20盒，祛疤膏好使吗？好使，都好使。来，上了4岁孩子可以吃，糖人可以吃的。无眼膏，小糖人还有哪一个？香油，怎么都是一箱。6岁来再把那个哪些人能吃，我再介绍一遍啊。成年人、老年人、3岁以上、孕期、哺乳期都可以吃。所有人都可以吃，可以放冰箱冷藏的。原来我们家很多顾客买的29块9，今天直接破价了。是的，之前买过的不退差价，不退差价。买了20盒，一套是12条。效期28年6月份。上一箱。哎呀！姐姐们，加个灯牌，一箱益生菌真的太好了。上车了，姐姐们，牙膏有，都要囤货。怎么吃？每天1到2条，温水冲或者直接吃，10秒啊，10秒钟之后直接咱们这个就下了，因为真的好便宜啊。是的，10秒，最后10秒，抓紧时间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我们时间到。改成39块9，改成39块9，来要一箱的，来吧，一箱。就真的，姐姐们，你们体会不到这种东西有多好。就你吃过的人，他会不停的复购，因为它太好了。这是一箱，一箱是10套。
整箱10套，19.9买的话多少钱？200算算。19.9买的话，大概这一箱是多少200。？200。这样子，如果吃的好了，要一箱的都是我们家老顾客了，可能是上一场是新顾客，这场成老顾客了。200。